直线运动平均速度与瞬时速度。在日常的谈话中，对于速率与速度这两个词，我们常任意的交替使用。可大家都可以理解你在说明一个物体运动的快慢，可在物理学里，这两个名词其实是有所区别的。我们回头想一下，有关速率的概念其实就是指物体在运动时的快慢，或我们可以说物体在移动时的快慢。可是，在讲速度的时候，它不是单指物体运动的快慢，它事实上还包含了方向，也就是说，对于速度的表示方式，它其实是一个包含方向的速率，所以我们可以写成这个概念，所谓速度就是已知方向的速率。也就是说，我不但要知道物体运动的快慢，我还要知道它朝哪个方向移动。所以在表示速度跟速率的时候，它有一个物理量是有所差异的。我们在写速度的时候，指的是位移除以时间。那我们前面学过位移的观念，位移指的是一个物体移动之后的最后位置减掉最初的位置。那这个不但包含了最后位置与最初位置两点距离，还必须描述它移动的方向。那刚好这里我们讲速度的时候必须带入物体的运动方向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用位移除以时间来表达一个速度的概念。那我们这边做个简单的举例。一般来说，对于速的表示方式有两种。我们如果要描述一个物体移动有多快，以汽车而言，我们常用时速每小时几公里来表示。所以如果我们要表示一个汽车的移动是以时速20公里每小时的移动方式，那如果讲速率的时候，我们这样表达就够了。可是在讲速度的时候，你必须再加上一个方向，以每小时20公里的时速朝何处前进，比如朝北方前进。那除了这种表示方式，还有另外一种表达方法，我们可以用正负来表示一个物体移动的方向。举例来讲，刚才讲北方，如果北方为正的话，我们可以说这台汽车正以正20公里每小时的方式在移动。那这里的正必须要特别指明，这边的正方向是指北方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也会用正负来表示速度的观念，不管是20公里每小时朝北，或者正20公里每小时都可以，只要大家都知道你的正方向指的是哪里。所以有关速度跟速率，它在数学上的概念，我们可以这样来说，速度其实是一个有方向的量，所以我们一般称之为向量。可速率呢，因为只有谈到物体运动的快慢，不含方向，所以一般我们称之为存量。所以存量指的是速率，有方向的速率指的是向量，也就是速度。那最后我们来讲一下，那瞬时跟平均的差异在哪里？还记得吗？瞬时指的就是极短时间内的物体运动的快慢，那前面讲瞬时速率，这边讲瞬时速度，一样，瞬时指的是极短时间内。那到底有多短呢？那当然我们就是指那个眼睛眨一下甚至更快的时间内，它
它当时的速度有多快，但是要加上方向。那平均速度指的就是物体的运动总位移除以总时间，也就是某段时间内。所以这边平均的概念指的是某段时间内的物体位移。这就是有关平均速度与平均速与瞬时速度最大的差异。直线运动平均速度例题一，在我们学过平均速度、平均速率以及等速度的观念之后，我们来做一些练习吧。波波在体育课练习长跑，他从起点沿着跑道跑了400公尺的操场，绕行两圈回到起点，这时共需200秒。则波波在过程中的平均速率及平均速度应各为多少？我们回想一下有关平均速率的观念，指的是物体在移动的过程中的总路程，也就是总距离除以经过时间，那我们来看波波在这个跑操场的过程中他到底跑了几公尺呢？如果这个操场400公尺指的是一圈平均大约400公尺，那既然绕行了两圈，那波波应该是400公尺乘以2，也就是800公尺的距离，那这时候所需要的时间他花了200秒。那我们就可以把波波的平均速率算出来，等于800除以200，那单位分别是公尺每秒，所以我们可以写出它的平均速率是4公尺每秒，是非常的快。那另外在讲波波的平均速度的时候呢，我们在讲速度必须考虑物体的最后位置，也就是它的最后的位移以及所需要经过的时间，所以这边在讲平均速度的时候，我们看的是物体的最后位置跟最初的位置，也就是我们前面讲过的位移除以时间。因此在这个观念中，波波其实一直都是在绕着跑道前进，而且他最后是回到起点，也就是说他的最后位置与最初的位置是重叠的。既然从起点起跑又回到起点，请问有没有位移？如果前后位置是重叠的，等于没有位移，所以波波在平均速度的观念中他位移等于零。就算他花了再多时间，如果它的最后位置都跟最初重叠的话，零除以任意数，也就任意时间，都还是零。所以波波在这个跑步中，它有平均速率4公尺每秒，但是却没有平均速度，因为它的起点与终点的位置是重叠的。这样您懂了吗？